你虽了解全局，却忽略了人性。虽处乱局，但现在还不到大乱之时。我定不会让这样的蠢人毁天下大计。用我的计划来坑我。雪衣烟落，江湖淡妆素过，闭上寂寞，心中情路滂沱。天人遇见，何以为天人如是？永恒落入片刻，凌渊长歌，情字不可多。你有雷锁，就算是十八层，也不会是前庭信步为。最大的仇，便是自己。只可惜，你们就算和我在一起，终究是做棋子，而我更喜欢做下棋。你说父王今天是希望我在，还是希望我不在？儿臣愿为父王逐鹿饮鬓也，若是被人点破，恐危矣。其实自您离世以后，儿臣早已如浮萍无依，可儿臣不愿随波逐流，也要争一争。人人都要我不计较，要为大局着想，但我之所以入局，便为的是这番计较。我身处朝堂，你该属于自由自在的肩膀，还是不要将你牵涉进来为好。因为我总觉得这天下不该是这样，总有些生命吸引着那些手无寸铁的人，那些真正活在这个世界上让我感受到烟火气息的人，我想让他们依我意愿再还大家，保护更多的人，这里有足够冠冕堂皇。久变，这酒名曰断伤，并非毒酒，但可化解内力。你不一向以文弱是人吗？那你便真的做一位文弱女子吧。你受这点委屈，比起大庸来说，算不得什么。你刚才说擒贼擒王，便可解围城之局，可对？今日特封冯兰溪为我雍州世子，将雍王之位传于吾儿。风来兮，执着一半是山河，一半是家国。命中注定的羁绊，梦幻泡影般绚烂。再孤注一掷，羁绊终究是妻子的羁绊，天下终究是百姓的天下。纠缠，凡用雪老天山者，接受不过十年。没想到堂堂雍王竟落得跟我同样下场。若有一日，我也想看看这天下海晏和情，盛世太平。